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义乌平哥。你看我身后呢，这个是咱们那个熊哥的仓库啊。这个以前大家也知道啊，我们去年也采访过熊哥，也是服装界的一个大佬。然后呢，他这边住的有点偏僻啊。今天邀请咱们那个团队成员带他们一起过来，就说来看一看，觉得他这边是要转型电商了啊，转型自媒体了啊，走看一下。Hello。这边就是咱们的熊哥的仓库啊，我看一下，熊哥在干嘛呢？打包了。打包？我的天哪，这年赚百万的老板怎么自个打包了？这是？操，都亏得要死了，这东西还不打包？这都是今天出的货吗？嗯。这都是什么货？就地上这个？不是的。啊？海南的，海南这边。这海南这边的，多少钱一件啊？海南的？海南的很便宜，把它推掉了。哦。挺便宜是多便宜嘛？是十块钱以下。那就几块钱了。对啊，天哪，就是几块钱。海南锦标的衬衫只要几块钱。T恤卖了算了，把钱弄出来。这我记得好像去年都是20多块钱的呢。对，那干嘛要把它出掉？库存难做，实体难做，不想做这一块，做不下去了。不是做不下去，太累，没必要。我现在有更好的渠道，干嘛不去走别的呢？啊，就是种植产不想走了，走轻资产了。对，也学网红那个搞带货了。这不是学你们吗？学我们是空手套白狼啊，我们是。那不一样。嗯，然后我那边公司都已经在装修了。啊，你也要做直播带货了？对，到时候邀请你们过去。好。1000多个平方，装修挺 OK。1000多个平方，就走直播带货路线了。对，找网红带货。对，可以这条路，然后轻资产运营嘛。啊，还是走这些不走了，比这个高档多了。这个高档，库存不做了。库存不做，那一年几百万的不做了。现在挣不了那么多，那是以前可以挣，是可以。凭良心讲，现在是真的，现在都是亏本卖了。这个是品牌的，这个是。这也是的了，就是去年剩的嘛。嗯。去年夏天不热嘛？嗯。但等热起来的时候，那天气都过去了。那这个也把它处理掉了，也处理了，也在处理了。这个现在是什么价格？20块钱不到。20块钱还不到，我记得去年好像是30-40嘛。对，这个是授权过期了。授权过期，那这个一共多少件？总共会有15-16万件。15-16万件，那不亏大了？那不，那亏一半呀。我跟你这样讲，做生意这一块是有赚有赔的。你今年不把它处理掉以后，你到了明年更麻烦。那这就等于是说几百万就进去了。进去以后，过去一年的白赚。就相当于说以前挣的钱，现在把它亏进去了嘛，又无所谓的，因为没办法，也不能说无所谓，说无所谓那是装逼的，对，是吧？对，因为毕竟我们说难听，曾经我也是打包慢慢起来的，现在又回到打包了。现在又回到打包了。其实怎么说呢？以前感觉就是说。时间的各方面挺充足的，现在累一点，人还过得充足一点，充实一点啊。以前就是挣钱飘一点是吧？采棉花，现在不采棉花了，现在脚踩实地了。然后我看你这挺偏僻的，你刚才叫我来的时候这挺远的，这个。因为这边房子便宜。这是几间？一共是6间。6间。2层。多少钱？19万。6间2层才19万。对。啊，这边确实便宜。这山脚下的呢，对，路没修好，路修好的话就贵了。我看了一下，这边基本上都是做供应链的仓库，都是基本上都是差不多吧。嗯，怎么你还做这个熔喷布啊？我看这还熔喷布。熔喷布是朋友放到我这里。哦，我以为你做这个生意，这个生意发达了，真是。我呀，当初想着做这个的话也好的了，发财了。没想到这一块。啊，这个东西是这样的，是你挣的钱就是你的，不是你挣的钱。挣不到。咱们跟着。这跟着社会的脚步走，你不能掉队就行了。对，就像当初我们聊天，你经常到我这里玩一样。对对对 对, 对，是不是？你看我慢慢的也在转型，为什么？当时我说你，我说你当时是做电商嘛，以前是做那个像某宝这块的平台电商嘛，对对对，是不是？对对对，之前去在同仁村嘛，后来又店面又搞到5爱去了。现在5爱那边生意怎么样？没人。还是一个东西，现在这平台变了，大家不在这实体或者是那个去搞了，因为现在是直播也能批发也能零售，在这一块实体它竞争也竞争不过直播，说实话直播的东西你看这个像义乌的物流都便宜，对，所以说有些东西你不走不行，逼着你走，你说你像我们能干嘛？再去给别人打工，
你这身价几百万，一年赚几百万，老板给人家打工，人家要不起啊。这个东西是这样讲，曾经的我们是就不说，你说现在来讲，你让我去打工一个月，你说你让我去拿多少钱一个月呢？对，给我2万块钱，不合适，人家还不一定给你。对，给你2万块钱，我就说我自己开口2000块钱，人家还不一定要给你。你干嘛？给2000块钱，我闭着眼睛一个月随便会一样，我也不止挣这一点点了，对不对？对，你说一年大几十万，随便挣是挣得着。可是我不想这样，因为人嘛，作为一个男人来讲，你肯定 要做自己的事情，要拼一把，对不对？做自己的事情。你虽然以前挣的钱几百万也好怎么样，后面亏一点，把这个现金流弄出来以后，货清出去，我再来东山再起一样的。可以，厉害了。我们曾经的叫做库存服装业的一哥啊，今天就是说，刚用他的话来说，从打包起的，又回到打包的原点。你看我这两个脸他妈晒成这啥样？今天温度挺高的，外面太阳挺大的，我们都收到里面来了。这个，然后今天出来多少？今天这个是，海南总共5000来件，5500件，刚好5500件，基本上出完了是吧？出完了，海南全部出完了。现在就是属于品牌的，就剩品牌，一共是多少件了？还有10几万件。还有十几万件。对，十几万件把它对半出，那也是亏了几百万的，说实话。亏一点了，你怎么办呢？你再这样来讲，你房租在这里。对。在货又在这里，你整不出去，到时候也是头痛啊。还不如把它出掉算了。有的时候是这样的，长痛不如短痛，一口气算了。干脆直接就是一刀切，然后呢重新开始。就是人就是不管在什么时候，不要就是说像我们说的，从头再来的勇气不要缺这个东西，是吧？我们熊哥也是叱咤风云人物，一下子又从头再来。说实话，这就是义无寂寞换汤的精神，值得我们每个人去学习。啊，然后我们继续，现在我们要去捡漏了，拆东西10多块钱一件，我要去搞2件自己拆了，这是不是在你伤口上撒盐呢？这是啊，没事，自己去挑吧。好，让熊哥忙啊。哎呀，我来带着团队成员都这个都来捡漏来了啊，然后呢，我自己也挑2件，别挑完了，好的，别挑完了。多嘞，十几万件，别着急呢。好。我搞170的，看看有没有宿舍170的，给我搞几件。170有。什么白色、黑色、灰色，什么颜色都可以。还有绿色。绿色就不行了，我这人绿色不合适啊。天哪，干嘛？这有点在熊哥伤口上撒盐的感觉啊！你们这一个个的啊，捡漏。吐晕在厕所了已经。我也要去挑了。天哪，有的是。今天的视频的话就带到这里了，我要去捡漏了啊，等一下好的都被他们挑完了。关键我这人长得又丑，等一下那款式挑的不好的话更丑，是不是？所以说呢，不跟大家唠了。想要关注，想要了解更多义乌更多的资源和资讯，请关注义乌评哥，拜拜，关注我们一群人哦，拜拜。